入乔先深秋落叶封面大片曝光，照片中他立于落叶纷飞的深秋室外，少女肆意悠然间诠释着随性，放肆轻婉，温柔浅笑，慵懒又轻盈，别有一番自然生命力之感。乔欣文艺浪漫的气质拿捏得恰到好处，不过分造作，清爽又秋冬。这组大片拍的慵懒闲适又不失优雅，表现力好棒，造型多变，恬静又美好，随便一个动作都是这么清新可人，好水灵的一姑娘啊！这组照片太美了，闲仙子的气质给人一种特别舒服的感觉，温柔似水的女孩子，时尚有气质，真的好美。乔欣乖巧的长相和自然的演技，在一大段时间里都让网友觉得她就是关雎尔本人。在娱乐圈最不缺的就是高颜值，拥有出色独特的气质才更能让人记住。乔欣在不知不觉中已经大变样了，再也不是之前刻板的乖乖女了，风格百变，自信迷人。更多时尚资讯，欢迎订阅时尚风向标。